林顶自然公园，就是这个角度看过去。哦，有了吗？哇！哎，各位。嗨，我李老爸，上礼拜3头的台风在台湾肆虐了大概1整周啊。北海岸东部跟南部整个就是雨势非常大，尤其南部地区狂风暴雨啊，造成不少灾情，还有很多地方都有土石流。整整1周啊，真的是把台湾搞得天翻地覆了。还好现在终于放晴啦，它那个天气非常好啊，很难想象上个礼拜真的是非常的恐怖啊。总之还是希望大家都平安，好不好？好，拿回正题。今天骑车带大家去屏东的车城乡。那车城这个地方算是大家去垦丁或者是恒春最后一个乡镇。那最有名的当然就是福王宫。我们今天就是在车城这边看到什么好吃好玩的，废话不多说，来吧！现在在南回公路上，距离车城还有差不多1个小时左右的路程，就出发吧 ，Let's go！来简单说明一下今天的路线。那这里是旧南回公路台9雾，那等一下就是走这条路会一直到平和公路，接着南下到车城。那在车城这个地方走一走，原路折返，走平和公路上来，然后再走南回公路旧南回公路回台东，就是单纯的一个路线呐。刚刚从台东过来啊，一路上看到许多地方都有那个土石流的痕迹啊，真的是非常的恐怖啊！还好雨最终停了，不然这个再下去，土石流再这么淹没的话，后果不堪设想啊！你看旁边现在这个经过，两旁都有这个土石堆积，就代表这边那时候有土石流的痕迹啊。最后还是希望大家都能够平安的。嘿，又看到熟悉的地方哦，往丰港牡丹溪河的方向。哦，前面那个是寿卡铁马驿站啊。以前总觉得这个寿卡铁马驿站是在一个很遥远难以抵达的地方，想不到我真的太常看到它了。最近很常经过这个寿卡铁马驿站啊，熟悉到不行啊。现在10月啊，天气早晚会比较凉点啊，是非常适合骑车旅行的季节，舒服许多。至少没有那么炎热啊，但是刚白天看一下温度计啊，显示还有30度啊，所以日夜温差大，要注意保暖。终于离开台9雾旧南回公路了。目前整段路看起来没有因为山头而造成非常严重的灾害了，不过有部分的路段还是有那个土石崩塌的痕迹啊，所以之后啊，可能再稍微注意一下，看有没有管制啊，或一些施工的公告等等之类的。还好台风没有造成这段路有非常严重的那种大面积崩塌，不然的话不能走南回改的朋友啊，真的是不知道怎么走这段路，就会非常尴尬。总之这个旧南回公路的路况目前大概就是这样子啊，还好没有受台风太大的影响，之后再随时注意一下有没有施工的讯息即可。有指标了哦，台26往垦丁方向，就是往车城的方向。我离车城又更进一步了。刚刚太平洋，现在我们看到台湾海峡了，看到吗？这边依然是蓝天白云啊，天气非常好啊。但这个大白天也是相当炎热啊，一点都没有秋天的感觉。哦。
准备走喽，出发啦！哦，平安公路我来啦！现在距离车程还有6公里了，6公里小意思了，小 case 的距离。这里是枋山呐，枋山市区的附近。我们继续往前走，枋山的下一个地方就是车城啦。等一下抵达车城，我们按照惯例，我们依然先来去吃一下东西啊，来舒适一下。这里也是蓝天白云的，那边是 H 会馆，旁边的海，哇，蓝蓝的。上礼拜这里是狂风暴雨啊，这个恐怖的跟什么一样。哎，车城到了，我们抵达车城了。今天的海有一种蓝绿的感觉，这样各位看得到吗？有没有？有一种蓝绿的感觉啊，还真漂亮啊！我们现在来到这个是车城市区，来去吃一间叫做廖阿婆肉粽，就在前方，不知道各位看不看得到？我们来去吃廖阿婆肉粽，那这间很早就开了啊，很多人会把这个当早餐吃或者是午餐吃，可是好像是卖完就没了，可能中午就没有了吧？我们去看一下吧。它这个主要有卖肉粽、碗粿跟米糕，然后味噌汤是免费的，蒸煮。试看看，平常吃米糕的机会比较少，就是比较偏古早味，觉得。然后上面是铺了一层那个肉燥，还好没有很多肥肉。如果是当早餐的话，这样吃也刚刚好。午餐的话，可能要多点肉粽或是碗粿来。中规中矩啦，可以早上吃一个，然后配一碗味噌汤，这样刚刚好。你还要吃一吃，这决定去第一个地景点。吃完米糕，精神都来了。接下来就开始我们今天的第一站喽。来了，我们要来迎接大海了，迎接我们的台湾海峡。哦，湛蓝的台湾海峡就在前方，然后我们要穿过前面这座美丽的桥梁啊。这个是龟山大桥啊，长得非常酷的一座桥梁，龟山大桥。那我们等一下前面去那座山上，山顶上看风景啊。对，内行的朋友应该知道来不知道去哪里了。哦，看到了，超不明显啊，龟山步道。好，现在来到这个地方是车城的龟山步道。这个呢，标高只有72公尺，可以说算是小山丘，也不算是什么山。那这里听说上面的视野非常棒啊，因为是一个非常简单的步道，所以我们就是来看看这个龟山步道上面有什么漂亮的风景吧。然后旁边这边就有步道，它其实没有很明显，所以有时候可能路过咻一下就错过了，再稍微注意一下。哦，现在位置。其实就是上去，然后稍微绕一圈再下来。没意外，应该可以看到整个海湾的风景。这个天气也太好了，那几乎完全没有云的感觉。哇，你这个步道其实有点杂草丛生的感觉，有点像小荒废的感觉。但我听说这里很漂亮。这个杂草有点多呢。这一段有点像什么杂草步道吗？又在给它乱取名字，两边杂草有点多了。不过可能他们公所应该会可能固定一段时间会清理，或许现在刚好就是还没清理的时候，可能过几天就会清理了吧。有可能是什么大雨过后
水分多了，那个草就直接这样子扑通这样子长出来。我猜的啦，其实我也不知道。阶梯，哎，就给他看麦啊，反正才标高7.2，是能多难，对不对？后面这边稍微树荫比较多一点，至少太阳比较不会曝晒。然后走一走，又有一小段阶梯喽，好像到喽，有指标了。并且什么？那边是坑道休息区啊，这边是银溪亭50公尺。哎，你看，旁边这都是珊瑚礁哎，所以这边也是以前在海底，然后板块挤压升上来的地方。这边整个都是，其实包含地板也很细，也是的。有了，有一个凉亭可以休息哦。好像不错哎，哦，差不多10分钟上来左右，哇，视野不错，大家看一下，看，这样子，哦，整个山这样子，这边恒春这边的山，好漂亮哦，哇，银溪亭在这里，有一个凉亭啊，哇。好啦，简单休息完，我们继续走，往那个观海平台方向前进。其实这里也感觉得到被台风摧残过后的样子，很多这种树枝都折断了，密密麻麻的感觉啊。上面这边几乎都是平的，非常好走，比较辛苦，稍微辛苦就走前面那段上而已。有了吗？哇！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漂亮的龟山，应该是龟山海湾吗？哇，刚刚走上来，你看，哦，哇，很美呀、可惜那边什么出海口这边还是有这种淤泥的感觉啦，所以整个都是这个颜色，然后到外海才有蓝色这样子。哇！超美的，因为那个是福安宫，就是我们刚刚那个桥是从这边走过来，那时候不是在桥上说我们要来这个山顶，就是从那个桥这样子看上来，超美的。另外一边我们看一下，哇，另外一边的风景，哇，真的是这个超过180度吗？你看这样子，这整个角度。超过180度啊，各位！好，现在站在这个车城制高点，稍微来讲一下。那早期啊，车城这个地方，它其实是叫做柴城，不叫车城。那以前啊，这边就是一片森林呐、那时候荷兰人占领台湾的时候，也有出兵到这个地方，然后那时候这边就是一片森林。当然这边就是被发现了嘛，后来就开发形成了村落。它开发初期啊，这边的居民就是为了防范原住民入侵这样子，然后后来就是用木头啊，组成一座木头做的城墙，然后俗称柴城啊。好像后来是因为谐音的关系还是怎么样，其实我不太清楚，就是稍微大概上网看大概是这样子，后来就变成车城，现在的地名。今天站在这个龟山步道啊，其实这个地方在以前也是非常重要的军事重地啊，因为你看跟台东那个鲤鱼山有点像，它的视野真的是超级无敌好诶，哇！你看这个敌人打过来看得一清二楚。我们等一下沿途还是应该会看到很多当时的一些堡垒啊，什么一些军事设施，听说还没有拆掉，我们再继续看一下吧。说到军事设施，这边好像就有一个，当然不能进去啊。这个是什么？碉堡、乙基堡，看下面有个洞，当然不能进去啊。而且下面怎么样也不知道，说不定你过去之后都咚掉下去了，非常危险。好，我们继续绕吧，绕一圈就可以下去了。那边就再往回走嘛，但是我们要绕一圈，我们走这里。正海平台205公尺，刚刚是观台，那现在走这个正海平台，205公尺，轻轻松松啊。这个平路啊，不是山路哦。只是这边还是有很多树枝啊，不知道
什么时候才会清理好，所以大家来这边走还是要稍微注意一下，脚不要被绊到。哎，又突然发现一个，哦，这边也有一个，你看碉堡，这是军事设施，这边也是有写啊，不能侵占使用啊，大概这样子。简单来讲，看应该是没问题的，但是你不能说在这边晚上在这边过夜干嘛的，这一定是不允许的。好，继续走咯，有点探险的感觉，因为被台风吹铲过的时候，这边变很狼狈，很狼狈的情况下就有种探险的感觉。还好这不在深山里面啊，这在深山里面，说实在还真的不敢走，因为太没有安全感了。哦，因为这是礁岩地形，所以大家在走都要小心。时不时旁边会有类似像这样子的裂缝，所以就是不要太靠近边边走，就是照着路径走就好了。哎呦，好像来了哦，到了，镇海平台。好，这边当时应该是有军事设施哦。过来，哎，各位是海参馆呢。哇，太好认了那只鱼，看得到吗？哦，各位，海参馆，这里看得到海参馆。停车场空空的，没有什么车。这个角度可以看到整个海参馆呢，现在才知道原来海参馆停车场这么大。我想这边当时你看它有这个墙，应该那时候士兵有没有就蹲在这里这样子做防守？刚好这边做掩护啦。这可以看得很远啊，如果说敌人这样从那个方向过来的话，其实还蛮一清二楚的。希望大平顶台地，好了。这个地方就是看海参馆了，但我觉得刚刚那个观海平台比较漂亮一点。好，我们继续走回去啊，又回来了。看那个指标，哎，我们回到刚刚走上来的路了。哦，有没有？刚刚一西停，然后登山口往回走。还记得我们刚刚阶梯上来的时候有看到一个指标。他写坑道休息区，我们现在就往那个坑道休息区去看一下。回来我们去坑道休息区，50公尺，我当然这就看得到。哦，有，哦，哇，那边乌漆嘛黑比较恐怖一点，而且里面有积水。哇，哇，这当初不知道怎么盖的。你看，这到底怎么盖的？哦，地上有烂泥巴，稍微注意一下。哇，看得到曾经的军事重地，当时士兵就是在这里拿着他的机关枪对着敌人，哒哒哒哒哒这样子。哎，这应该是基座吧？然后枪口对外这样子就会射击。后面好像有路，但是我不确定那是去哪里，我们就不要去冒险。哦，这还有阶梯，这该不会里面还有楼上吧？不过安全起见，我们还是不要压给乱走，我们在这边看一下就好了。I've seen a lot of change, been through a lot of pain. Some things are not the same as they were a year ago.But all will be okay. I move on each and every day. 想不到这边居然有保存这么完整的军事碉堡设施，可以走进来看，太神奇了，非常壮观啊！这是龟山步道里面的惊奇吧，是这样讲。回去了，我们准备走下去了。那简单总结这个地方，走上来的时候主要有3个地方，第一个就是银溪亭，就是看比较内陆山的部分。在这观海平台，超过180度的海景风景。再来就是镇海平台，看海参馆啊、后湾渔港的这些地方。另外一个比较特殊就是刚刚那个军事设施坑道休息区，
非常特别。就这上面大概就是主要这4个啦，没有什么其他地方。然后环一圈还蛮快的，基本上你慢慢走，你脚程就算很慢，休息加整个环一圈下来，其实也不到1个小时吧。脚程快一点，半个小时就结束了。对，就是一个非常简单的步道，就给各位做参考。我们等下下山要去下一个地方了。好啦，我们离开龟山步道。我们刚刚在龟山是上山，然后我们现在要下海哦。哦，你看这条路这样子，感觉不错哦。看到，可以看得到这个整个桥的风景。咦，前面这个要小心哦。我们沿这个最干的好了，最干的烂泥巴走，走这个比较干的地方。要到了吗？啊，可以，靠近一点看哦。哦，开车你会怕的话，我建议你停外面走进来，好像没有很远。到了，来到这里是龟山沙滩，那应该也是受台风影响，所以很多这个漂流木啊。我们再往前稍微走一下，车子不要开到这里来，会掉价哦。台风过后的沙滩，真的是不知道该说什么，没有办法。不然的话，这里应该会是蛮漂亮的，再给大家看一下。我看这海湾应该是比较冷门，龟山海湾，但是应该是台风的关系，这里很多杂物啊，哦，小树枝什么的，有的没的，一大堆啊，不然把这个通通移除。这个海湾有那种非常私人的感觉，非常漂亮。那我们刚刚就在上面，看不到的平台，不知道在哪里，反正就是在上面，然后应该是在那一边吧。然后看下面这个海湾，哇，哎，我发现寄居蟹了，可是寄居蟹很敏感的，你靠近的话，它就会躲起来。大家看一下，看到吗？前进。啊，认真看地上是有一些寄居蟹，那这代表什么？这边平常的话，的确就是比较冷，没有什么人呐、因为没有人在这边活动，那寄居蟹自然就会在这边做生存这样子。这里好多小螃蟹、小寄居蟹哟！我这个仔细观察，这边真的超多的哎，好多哦！我不知道画面看不看得到，我这边这样子放眼望过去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10来只在我画面这边晃呀晃呀晃，害我现在不敢走，我怕踩到它们。你们这样看得到吗？隐隐约约小小的这样子在爬来爬去，有一点壮观呐、哇，真的是有点意想不到，想不到这个小小的龟山沙滩生态竟然这么丰富啊！我真的静下来蹲下来之后，发现真的很多很多的寄居蟹，跟很多的小螃蟹这样子，哇，真的是宝啊！这块小沙滩，虽然台风过后这边杂物很多啊，但期待有一天它这里可以慢慢的恢复原状，然后这些寄居蟹小生物呢，可以永远世世代代在这边生存下去，很棒的小沙滩呢。啊，好啦，我们就不打扰这些小小的寄居蟹在这边生活，来去下一个地方哦。应该在前面这里哦。接下来我们要吃这些叫做原味肉骨茶。哦，有的，有开吗？好，营业中。好。这间原味肉骨茶据说很厉害，它招牌就是原味肉骨茶，然后
还有海南鸡饭一些异国料理。其实本来就是因为肉骨茶跟海南鸡饭在做抉择，因为海南鸡饭是很多人推荐，后来海南鸡蛋获胜，买爆很想吃，大家都想吃，但是最终选了海南鸡饭。但是饭上面有淋这个肉汁，感觉就很香。那我是点套餐，有汤啊，然后豆芽，跟饮料或者是甜品这样子。走到那个乡村里面，这间居然生意这么好，我看到人多。一碗汤，这个肉骨茶，它有点胡椒的香气，然后很浓却不油腻，而且很清澈。肉的本体，它的肉入口即化。那老板还拿了一个这个吐司给我吃，这个是什么？椰咖吐司什么的。等一下吃看看。然后老板很推他们家的那个辣椒酱，我觉得是那种异国风的辣椒酱嘛，清爽辣，但是我很没办法吃到，所以真的只能沾一点点。它肉都很好吃，非常的配饭。来吃看这吐司哦，看起来很厉害的吐司，这叫做咖椰吐司哦。那个烤得很酥诶，外层很酥，然后有那种层次的奶香出来，淡淡的。我看这个也很推荐的，很多人推这个。如果你第一次来，老板会细心的介绍，那你要吃单点还是加饭还是加面？还是套餐，还是招牌，还是异国料理等等，它是有机会可以试试看，还不错。接下来我们要去的地方是林顶公园，在这里已经看得到，那种上面那个山丘上面那个地方，就是我们要去的地方，林顶公园啊。哎呦，好了，看到指标了，这旁边有一间广济市啊。它这边写林顶公园，一家追了去。哦，其实指标沿着指标上来之后很明显啊。然后先跟大家讲一下，它会经过许多先人的居住地，就是墓园啊。所以如果你很介意的话，就自己斟酌，小小一段而已啊。对，就不要多想啊，快速通过就好了。基本上就是顺着路一直走，一直走，应该就会到了。好像有感觉咯。前面有一个凉亭。哎呀呀呀呀！哎呀，有了各位，林顶公园。来到林顶公园，这里的视野非常好，可以看整个车城的风景。我们就给各位看一下吧。那个路过来，这里就有一片非常好停车。有一个小小凉亭，它就做牛舍。这里你看，这一个牛的意象。如果你真的是懒得走路的人，其实在这个凉亭休息，视野其实就不错了。有没有？我们刚刚就是在那个庙那边，有没有还记得下面那个庙？哦，在那边看上来是这个凉亭，从那边看得到海耶。有没有？风景还不错啊，它这边就是整个车城，那边应该就横村了，远远地方那边就横村。既然都大老远来这边，当然就是要给他走看看啦。我大概稍微 Google 一下，就是来回上去差不多15分钟左右，其实还蛮简单的啦。在这里已经看得到它最上面的凉亭，听说走上去的视野很不错。这边感觉好像算重新有规划过，因为很多东西都蛮新的，不管说这个牛的意象啊、护栏啊什么等等。这应该是近期就是才整个整修过，然后这边每一个牛啊很多意象，
大概就等于是展示说，以前人们用牛在工作的时候，那牛后面不是都会拉一些机具什么的，一些意象啊，就是各功能、各机器的功能这样子。这牛很辛苦啊。林顶自然公园就是这个角度看过去，哦，也不错吧？你看这样子，视野越来越棒了哦。啊，这里有几条酒桃，来看嘛哦，这该不会是什么神龟石之类的吧？哦，这个很久以前就有了，那就恒春印记，是保利镇村的之宝。清朝嘉庆年间，客家第2次移民到这里，当时的新闻里，牧童在这个黑石头上爬上爬下，然后各个家族祖先啊都知道这件事情，并传说下来，说这颗石头是太空中掉下来。以现在科学眼光证明有这个可能。总之，就是一个非常神奇、非常神秘，疑似是陨石，但是目前应该是还没有被证实的一颗石头，只是说非常有可能这样。这个黑老兄，他是太空来的吗？只有他自己知道好不好？在这里不知道多久了。好，我们继续往上走。走在这个步道真的非常惬意耶。它这个路啊，虽然算有一点坡度，但是它整体走起来是非常舒适的。而且你看这个栏杆，盖新哦，可能是都往后了。然后看向后面，就是一望无际的风景了。各位，这个角度能说不棒吗？来喽来喽！哦，我们刚刚走上来，哇，这个视野真的是一级棒，看到吗？横出车程，哇，清清楚楚啊，太赞了！就有个这个超大的凉亭，一群朋友上来不怕没地方坐。这是啥啊？旁边这有个东西，木炭窑。哦，这个木炭窑是以前保利人的祖先生活方式一种。那常年间这边是农耕养牧为主，农耕自己就会在上山建构这种木炭窑，然后烧制木炭，然后赚取钱财啊。这个在日治时期的时候算是蛮盛行的一个东西。第一次听到，又长知识了。虽然略懂那么一点点，可能大概走1%吧，但大概知道这样的事情存在。我觉得让这个林顶自然公园不再只是单纯的一个景观公园了，多了一份深层的含义存在。上面还有一个凉亭，我们再走上去看一看。那这个凉亭应该是比较有年代的哦，以前不是都有很多类似这种凉亭，哇，现在越来越少见。哇，这上来这个整个风景真的是不得了，各位，你看这样子，哇，太棒了！这里简单在这边休息一下，我们准备下山哦。这个林顶公园啊还不错，我真觉得，哇，今天来2个这种制高点，第一个是龟山步道，第2个就是林顶公园。你看，一个是在对面，2个刚好是在对面啊。这边看得到吗？你看我们在这里就可以看得到龟山步道，给大家看一下。龟山步道就那个地方，没有那个这个龟山步道，我们刚刚就在那个地方。虽然非常健康啊，走了这样的步道，流了很多汗，但是视野非常宽广，整个非常舒服啊，各位。就是这个角度真是太美了，太美了，太美了，我只能这样子讲。好啦，差不多这样走，我们准备下山啦，离开这个林顶自然公园。好，我们又回到刚刚的平面道路喽。你们有看到吗？那个很大尊的神像，有吗？在那里，远远的。所以我们要去那个地方，那个是正安宫啊。我就无意间在地图上找景点的时候，我就突然看到，哎，这间庙的平均怎么那么高？然后我就看一下，哦，它有好大尊的神明哦，它是关圣帝君。
然后就想说，不然我们去看一下好了，因为刚好都顺路嘛，好去简单参拜、参观。哎，到喽！连它的这个庙门都好气派，我记得它这个庙门听说也是新建的哦，还要耗资好像1-2千万吧。好，我们来到车城乡同蒲村的这个正安宫，这是主祀关圣帝君的庙。哇，这间正安宫，它最初建于清光绪1906年间，它非常的气派。这间庙真的是还蛮大的，虽然它的历史跟很多庙比起来算年轻很多，但是它非常的气派。相信应该有很多观众其实也在信仰部分也是会有拜关圣帝君。如果你刚好是属于这个信仰，我是觉得你可以来正安宫走走。反正就是一个简单的信仰啊，保平安，求平安，求身体健康，让心情舒服一点。还有楼上，我们去参观一下。哇，这边居然有这个模型，城市模型哦。这很酷哎。2楼这边也是关圣帝君、关平代太子、周昌将军天上圣人、三山国王陈完颜、神农大帝福德正神、三官大帝普光菩萨。哇！哦，3楼这边也是非常的气派。4楼，好，我们再走上去看一下。4楼还可以上去。出去外面看一下大圣像。哦，走出来了。哦，哇，在上面看得到吗，各位？好大哦，关圣帝君，不知道各位这样应该看得到吧？关圣帝君的大圣像，好大一个哦，哇，超壮观的，真的很大哎，好酷哦！哇，而且走上来之后，这边视野就很棒哎，你看，就是那边的山一清二楚。整个车程啊，也是看得非常好。这个正安宫关圣帝君庙太赞了，就算你平常没有拜关圣帝君，我是觉得也可以在这边走走，风景很不错。对啊，当然来这边就是大家还是要保持一个尊敬心态，毕竟这也是一个非常神圣的宗教信仰地方。那如果说你非常喜欢关圣帝君，那你绝对要来正安宫走走看看。除了非常庄严的关圣帝君可以拜，还有非常棒的风景啊，我真的觉得非常棒。那也感谢关圣帝君保佑附近这边土地的大家身体健康、平平安安，生意兴隆，万事如意，大家赚大钱。好，下山喽。离开这个庄严又气派的地方，我们要去下一个地方哦。接下来我们来到车城市区，又来吃绿豆蒜啦。我们每一次来都要吃绿豆蒜，但是每一次来都要吃不一样的。这一次来吃一个叫做阿婆绿豆蒜。粉条旁边那个是什么？荤桂。这个。野果。有荤桂好了。来车城好几次，然后也吃了很多家那个绿豆蒜，有在庙口吃的，然后这个好像是第3家吧，每一间都有自己特色。如果说要排名，还真的是排名不出来。
它价位都差不多啦，所有的50-60之间。这间阿婆1碗60，点了荤桂，然后粉条，还有点鲜肠。之前在别的地方吃过热的，然后热的感觉就觉得怪怪的，我觉得这个应该就是要吃冰的比较好吃。还不错啊，这间好像是老店，但是目前吃了几家都觉得还不错，还没有踩到雷过。接着可以下个地方。接下来我们来车城吃这边非常有名的阿平藕姨，这边刚好没有人，我们赶快去看一下吧。点了一份那个藕桂来吃。上次其实本来就想要吃的，但是那时候人太多，我就没有吃。还是说点一个小份来吃看看。我看他生意很好，听说在这边是还蛮有名的一家店。就是平常很少吃这种东西啊。老实说，它就很像萝卜糕的东西，只是有的萝卜糕可能会比较黏，然后这藕桂吃起来就是会比较有类似那种 Q 弹的口感。然后搭配这个应该是有用油葱用过的配料，很香啊。一定要加对酱，你没加酱的话没什么味道。这很容易饱诶，你要2个人吃就吃1份，我觉得就可以了，然后再点其他来这样子，一个人吃1个这个就很饱，吃不了其他的。那假日人很多啊，所以自己就是要抓一下时间的。那我们等一下骑车的话，要去今天的最后一站了。好啦，吃完那个藕桂真的是饱到天灵盖啊！接下来我们要去今天的最后一个地方哦，然后等一下就会开动啦。我到了，就是先到那个看台美术馆啊。嘿嘿，上。我们来到这个地方是看台美术馆。那为什么要再来一次呢？因为上次来的时候美术馆没有开，我们只是在外面走一走，屋顶上走一走。今天来美术馆开，我们就是进去美术馆里面走走看看，里面有什么漂亮的展物吧。对吧？就是日常。看台美术馆。I thought I would never be fine. I strive just to say I'm alright. And for the first time in a long time, I'm alright. I've seen a lot of change, been through a lot of pain. Some things are not the same as they were a year ago. But all will be okay. I move on each and every day. The past is where it stays. Way back a year ago. I'm not falling. I'll push all my chips and call all in. I'll bet on myself. You keep stalling. 这个美术馆里面，那时候有从外面稍微看一下，就跟大概想象中的差不多。那目前展览是有一个日本的艺术家，然后有很多圆球的造型，然后有大部分都是日本的街景啊，街头一些风景，然后好像有看到台湾的大颗那个是这里港口的风景，然后把它做成一颗球这样子啊，就是一个虽然看不懂艺术啦，但就是反正都来了，就给他进去里面吹个冷气，走走看看，看了一些平常不会看到的东西，转换一下心情，其实觉得也不错啦。那大家记得来这个看台美术馆啊，记得去上面那个2楼，它下面很多人，我下面就没有上去了。
上次我在那个2楼可以看到这整个港口的风景，一望无际啊，视野相当棒。而且那个2楼啊，就算休馆你还是可以上去啊，它并没有说休馆就不能上去，大概就是这样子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这影片就在这，看海美术馆做一个完美的 ending 了，真的是健康的一天呐、有山上有下海，吃了很多东西啊，真的是非常的满足啊！啊，如果说你也喜欢这样子的健康路线，或许可以在车程多停留一点，上山又下海，相当不错、对，或者说你有车程载一点的美食或秘境，会在影片下方留言。那等一下我们就沿途欣赏风景，回台东。大概这样子，今天影片到这边，如果喜欢的话，分享、按赞、点粉、看一下，然后我们下个影片再见喽，拜拜。啊，离开车程，准备要回台东啦！哇，真的是非常健康的一天呐、终于又到了尾声，我们要回台东了哦，准备看美丽漂亮的风景。哦，出发了，回家啦！啊，又到了跟车程说再见的时候啦！车程再见喽，我们要回台东啦！